只有手掌大的精密火车模型是由什么样的工厂制造？而眼前这个全新的火车模型工厂有怎样的设备？中车长明新的生产基地造价是多少？又有什么样的升级？今天我们就一起来解密中车长明火车模型新工厂。欢迎来到魔力松子的频道，和我一起探索火车模型的世界。在我身后的就是中车长明火车模型全新的生产基地，厂房有18000平米，超过400人制作火车模型。工厂的造价7000万到8000万元。而新的工厂有哪些升级呢？第一，实现了火车模型的全产业链，在工厂内部可以完成包括设计、生产制造、组装，而且需要强调的是，长明可以独立完成从模具的设计、生产、核心原材料的制造、零件的注塑、加工、喷涂，直到组装、销售、市场推广。这样的好处是可以大大减少对外的依赖，提高产品研发和生产的效率。第二，工厂高度的标准化作业。我们以喷涂举例子，如果采用手工喷涂，模型的漆面表现就会和喷涂人员的经验以及发挥高度相关。而长明的新工厂采用了自动的喷涂作业，让每一个漆面都可以高度的标准化。而这样做的好处是什么呢？漆面的厚度得到了很好的控制，提高了模型的精度和锐利程度，有利于火车模型规模化的生产。说的通俗点，模型等的时间更短了，价格也可以更便宜。而画面里所展示的就是用于喷涂以及细小图案一印的无尘车间。经过这些油漆的喷涂，模型制造者还会对细节进行检查和处理，确保火车模型的车壳光滑，避免模型的表面出现点状的凹凸。看到这里我就感叹，制造一个火车模型工序真多呀。第三点，国际先进的生产设备，从制作模具到零件制作。眼前这台机器来自一个国际大牌，叫做牧野，型号为 F5， 用途呢，制作模型的模具，这也是为模型提供高精度表现的基础。这台设备的造价大概140万人民币左右，经过 CNC 加工中心制作高精度的模具。接下来就是模型的注塑，我们继续揭秘设备，来自铸有德玛格的全电动注塑机。这类设备在模型界属于顶尖的水平，出品速度快，而且精度高。来看看这个机器是干嘛的。注塑零件就从这里出来，经过机械臂放入传送带。对于 N 比例火车模型，大到火车模型的车壳，小到细小的零件，都从这样的机器做出来。当然，这些设备也包括细小零件的车床加工，据说很多机器都是用于加工手表的。第四，引入中车体系资源。来看工厂的外观，中国中车的标志。长明正在引入中车精益生产体系，支持生产标准化，提高产能和质量，还可以更加环保。还有大家常说的真车车型的设计资源，也会帮助中车长明制造更多更准确的火车模型。第五，实现火车模型的多品类。在新工厂，我不仅见到了火车模型本体的制造，还见到了火车模型轨道以及控制器的制造过程。现在我们看到的就是轨道的原料，轨道的零件切割。而相信随着新工厂的投产，各类的火车模型配套也会越来越全，从精密动态火车模型再到静态火车模型，从轨道控制器入门套装再到高阶火车模型控制系统，相信未来都有机会实现。当然，火车模型的旧化、人偶的制作、涂装，现在长明也都已经实现了。第六，为真车与模型同步下线做准备。相信刚刚发布的复兴内 5C 就是一个划时代的火车模型产品。相信未来我们有机会看到火车模型的上市和真车的投入运行同步。第七，产能大幅的扩大。画面当中的组装生产线已经实现长明原来工厂的2倍产能，相信很快会实现原来的3倍产能。而随着目前1栋厂房到未来的2栋、3栋，产能将有机会持续的扩大。第八，工厂开放参观，实现工业旅游。据说中车长明有计划未来策划工厂的对外参观，用工业旅游来支持我国的科技文化教育，也为旅游发展做出贡献。也许会有越来越多的车迷有机会参观长明工厂，甚至出现在中车长明官方的发布活动当中。目前我们在工厂里已经能看到这个精致的火车模型沙盘，
也期待未来越来越多有趣的火车模型体验。以火车模型作为起点，弘扬铁路文化，用小小的火车模型解锁大大的梦想。